咳嗽咳痰老不好，全家记好这味药。流感一来呀，很多人就开始出现咳嗽不止、喉咙肿痛，还伴随有舌苔黄腻和黄痰的症状。在中医里，流感一般被当作邪气，当寒邪入侵肺部以后，久郁化火，就可能会出现咳黄痰、喉咙肿痛这些肺热的表现。经医生辨证以后，我们可以用葶贝胶囊来治疗。别看它小小一颗胶囊，其实它是由四大名方基础上化裁而成，浓缩了古代四大名方的精华，由北葶苈子、麻黄、川贝母等草药组成，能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。像是家里人肺热咳嗽不止、咳黄痰的，都可以试试它。